任何行为将由维权骑士进行著作维权术。你知道这个字念什么吗？喜欢中医学的朋友都经常见到这个字，可是很多人往往把它念错。弄懂这个字可以说是明白穴位的第一步。这个字念十八书，这个音书的意思其实就是运输，加上隔月字旁就代表人体，意味人体气血运输。穴位用什么去找最准确？用手，在针灸点穴之前都需要用手去寻找穴位，只有这个方法才是最准确的。穴位在哪里？怎么才知道自己找到了？首先我们要知道穴位分布是有规律的，也就是凹陷之中。一般来说，身体有凹陷的位置就分布的有穴位。我们来举一个例子，比如曲池穴，你来跟我一坐，将自己的手臂弯曲，找到肘部横纹的尾部，可以翻转胳膊看一看，在这个位置你用手指头按一按，看看是不是有一个凹陷，这个凹陷的中间就是曲池穴。很多人说穴位应该是一个很小的点啊，甚至比针头还小，我们普通人怎么可能找到？这种观念是对穴位的一个很大误解。穴位其实是一个空间，并不是非要对接它才能起作用。在日常中医按摩里，我们都是用手指头覆盖住就可以。换句话说，只要知道基本大概的位置，指头是一定可以覆盖的，按摩起来了又不会影响效果。所以不用苛求百分之百的找到一个点。找到穴位什么感觉？和普通皮肤按起来感觉一样吗？正常情况下，人体腧穴按压起来是有弹性的，非常柔和，在按压一会儿之后能感觉到酸胀麻的感觉。如果产生病变的穴位，按压起来会感受到僵硬紧张，甚至有筋急出现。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我们常说的不通，不通则通。这就像一根管子，里面有地方被堵住了，就会出现发胀的现象。比如腰椎间盘突出症的朋友会说有胀痛的感觉，这个时候我们用手按一按，揉一揉这个位置，就会感受到比较舒服。原则上用针灸的效果比按揉压的效果较好，但是我们老百姓用手指会更安全，效果也差不到哪去。艾是穴，艾是穴是我们常见的一个名词。艾是这个词是从唐朝吴语流传下来的，至今在江苏一带沿用。艾是的意思是吗？当大夫找穴位的时候会不断问你是这吗，然后病人回答对头就这。艾是穴是个很宽泛的概念，或者我们简单理解，哪里疼痛就算是艾是穴，它并不单指某一个穴位，必须懂得的剂量单位。寸 A 中指同身寸，取中指中间的位置就是一寸。B 拇指同身寸，以拇指指关节的宽度作为一寸。C 1.5 寸，以中指食指节横纹处为准 1.5 寸，1.5 寸食指与中指并拢。D 2寸，将食指中指著名指三指并拢，三指横量为2寸。一三寸，将食指中指无名指和小指四指并拢，四指横量作为3寸。奉上很重要的一句话，明白了穴位基本常识之后，要不断学习掌势才能找到自己需要的穴位。最后和大家分享一个取穴方法，大家多去体会，多揣摩，以肌肉纹理解解缝会挽线之中，即以手按之，病者快然如此仔细按详，用心者乃能得之耳。意思就是以肌肉纹理关节交错凹陷中间的位置，用手指按一按，不舒服的人觉得按揉起来很舒服，就算是找对位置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